今天外公生日啊，不拿60了啊。2瓶俄罗斯啤酒，还有2瓶这个丰坛酒，贵州的茅台镇的丰坛酒，这个酱香型的，味道还不错啊。喝酒去，你们要不要来？吃饭喽！吃了。鱼、牛肉、鸭肉、鸡肉。哎。干嘛？你这肥肉。这真是不怕。我直接给他来个。怪不得在这他们。快乐。明白吧？7月啊7月家。哎，生日没有糖吗？哦。